樹有根，水有年，家有鋪，人有主，鹽水愛思人，做人唔忘本。要到1年1節嘅清明節啦，老話講噶，天上一枝香，天下百年涼；天上燒紙一張，天下得千萬兩。燒香燒紙鳳凰前，祈求祖先多保佑呵，保佑子孫後代福潤綿綿，家宅平安腿腿閒，家門興旺人平安，老少安康冇病災。財源廣進事事順，丁財兩旺日日香。金運財寶添福祿，人間財旺萬萬年。拜場各路三神祈福，百風百破呵，大潮19開條保佑呵，保佑你豐豐富貴，丁財兩旺，風調雨順，歲歲平安，子孫興旺，腿腿延長，南天百福，二納千祥，合家幸福，老幼安康，丁財兩旺，富貴吉祥。天上龍作水，地下火花青。為燒之時係王子，燒了黃金鋪滿地，100兩百千條粉茶，1竿2竿千條粉傘，粉錢童子粉錢財郎，粉得生生有份，生生無愧。多為錢財少則利市，多錢買車少錢買馬，買車窮中開，買馬窮中騎，自稱腳下再來保安康，保障一子孫後代男兒老少出入西方，方方吉利，士農工商往來八面，面面相通。東西來財，西氣二白，南來得福，北來得祿。門陽春夏秋冬福，福納東南西北財。惡人3元元，貴人行千千，興隆萬退，富貴萬元。